一个在北京属于你和我的故事，发生在我出生的地点，北京。给你一张过去的 CD， 属于我们的爱情故事。听听，那是我们的爱情，有时会突然忘了，我还在爱着你。唱不出那样的歌曲，听到都会红着脸躲避，虽然会经常忘了，我依然爱着你。因为爱 Ivy， 因为北京分公司需要人，所以年底安排您去北京工作半年，谢谢。随时可以为你疯狂，因为爱情怎么会有沧桑，所以我们还是年轻的模样。因为爱情在那个地方依然还有人在那里游荡。其实我的爱情是充满缘分，一些不可能发生的事在我的身上都会呈现发生出来。再唱不出那样的歌曲，听到都会红着脸经常忘了，我依然爱着你。因为爱情不会轻易悲伤，所以一切爱情到处都存在，就是那么简单。爱情简单的生长，依然随时可以为你。我之前见过你的，我哋可唔可以做个朋友？当然可以，我们找个时间吃饭吧。因为爱，我们走在一起了。我是一个很靠谱的男生，我都是一个很可爱听话的女仔来的。一二三，西瓜甜不甜？ Cheers！ 爱情是什么？请你告诉我，到底爱情是浪漫还是折磨？两个人的承诺带来了什么？下班后我们一起吃饭，我给你烧菜好不好？好啊好啊，不过你煮嘢食好唔好食噶？可能世界真的转得太快，让人忘了什么是等的和忍耐。可是当你对我有所怀疑，证明爱情唯一的方法就是不要离开，让我们走下去。 Happy birthday， 我愿意给你做一辈子的饭，好吗？我好贪心的哦，你可不可以帮我煮埋下半世啊？因为爱，我们走在一起了。也是因为爱发生的美丽故事。起点在哪里？终点在哪里？
若你变得麻木，轻抚我们的距离，那痕迹可能世界真的转得太快，让人忘了什么是等待和忍耐。可是当你对我有所怀疑，证明爱情唯一的方法没完事。哎呀，咱上面让他们多待一会儿，谁没年轻过？